爱着你是惊惊，想着你是吃吃，但是我无法度中间情绪酸。看着你爱别人，就亲像你爱我，安怎拢袂心疼？是没有安排千娜带领大家一起大合唱，可是因为我们今天是有 K 歌之夜，没错，所以这个我接下来要求千娜都不知道，因为没有在脚本里面啊，什么事？在脚本？对，因为我要考他，哎呦，也是紧张什么？也是我的私心，我希望千娜带领我们大家一起唱啊。这条歌是千娜妈妈唱过哦，对，你唱过的。我唱过的，对你比赛唱过的，可能是在比赛的时候。比赛的时候，哦，哎，我刚唱了《爱丢家在听》啊，你比赛唱好多台语歌，哎，《桂花巷》，还有呢，《秀北的太花》，《心酥虾郎在》，哎，啊，就是这首，真的假的？对，这是我阿妈第一届，哎，来讲对阿妈，阿妈教我改一首歌，第一首歌，啊，你不要讲，这是你阿妈，安尼敢那有只嘛？这是我阿妈，伊讲我阿妈，我阿妈哈，我阿妈第一首教我改歌，哦，阿妈改的歌，当初你那个是小时候哈，对，小时候，哦，沈哥的歌曲，对不对？那你先领唱好不好？心事那不讲出来，心。
给千娜还有你们自己一个掌声，大家都会唱。我希望所有在场的我们台中还有来自全台湾各地的观众朋友，是我们要记住这样子的夜晚，在千娜的带领下，我们一起唱了一首台语歌。我们彼此的回忆，我们要就像千娜的这首歌，是阿妈刚好也得一首歌。啊，所以我嘛希望在座所有爸爸妈妈、阿公阿妈，会记得选一条台语歌，教好你的孙儿、子孙，好咱台语歌会使一代一代甲传落去。嗯，继续传承下去。今日办这个两天的台潮盛典，台潮盛典上重要的精神，上重要的精神，好感人哦。咱都在唱的时阵，是不是慢慢啊唱？啊，有风嘛，微微啊吹，无遮热，对不？对。啊，所以是不是给大家给自己一个破声，好不？那接下来我们就让千娜好好的再唱歌。好啊，接下来是我的启蒙老师，这首歌叫《Bow and Wave》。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欢迎千娜。谢谢大谁人的